真出名的导演魏德胜，2008年以《海角七号》这出电影轰动着全台湾，刷落来所推出的本土电影的票房，到即卖也无人拼伊的倒。12年后，新冠病毒作怪，甲影视的产业拍甲真凄惨。魏德胜安怎勇敢面烂来改变危机呢？做伙来看。当阳光再次回到那飘着雨的过境之南。讲起国片的代表作，魏德胜导演的《海角七号》一直是真侪人心中的经典不败。当年一句留落来，也是我对你去，和观众对国片的热情成功甲留条咧，嘛带台湾走出影视产业9年的困境。回顾本土电影的票房，冠亚军拢是由魏德胜来包办，《海角七号》5亿3千万，《赛德克巴莱上集太阳旗》4亿7千万。一路行来，魏德胜无想过要认输，就算疫情影响剧组全面停工，伊的脚步悠然坚定。这波疫情会让我觉得好像10年之内，大概电影院就会慢慢的消失的这样。然后加上网络的崛起，然后到电影院的人口本来就一直在下降当中了。那这个疫情也会让电影当然就开不了了。有一次我真的很好奇，我就从第一台开始看戏剧节目，还有综艺节目，我就看不到一个台湾的。我们要有平台，这个平台要有自制的东西，反而给自己一个喘息的空间，这样，要不然前面就急嘛，急着要找钱，所以我们在很多在人事的更新也好，或者是在财务的更新也好，我们都重新的去思考。现在年轻的最大优势是什么？就是你有的是时间嘛。当疫情在，当那个你无法伸展手脚的时候，培养酝酿你的能力，不要只想要一个职位，要想你要做什么，想清楚再去实践它。疫情后，圆梦的计划，魏德胜将饼为了比较早搁较大，伊拍算要开135亿推出电影3部曲，佮要将片场打造成为游乐园。就算募款无遐顺，伊悠然坚定，要用上届热情的电影魂，佮创造电影史的奇迹。